一上，在乎所属。因咱人生世间，会当离了离，但是这个离呢，咱若带开，茫真正去互你放弃，这个是足厉害。你看伊边仔先写，边仔斗倒吼，这个会当放最好咱自身本体，也慢慢甲伊太阳啊，甲伊挂到互你从啊这个自身本体中。所以呢，孝是包括日常在乎所需。其实咱每一个人无一点无了解，生来有半项，死去嘛同款。啥有咱大留足济，互咱囝儿孙，就咱囝儿孙的这个财富尔。留足济财富，互咱囝儿孙，真正囝儿孙来得到幸福的，有老有老，会晓利用的人有啦，多数拢袂晓利用啦。所以咱有当时嘛家己要想，来这严格的经讲原因理证。一经开头名义就讲原因理证，原者本，经者因者就是义因者就是方面，理理就是理，证就是证，咱大家拢爱了解。原因理证这四句话的字眼，就叫咱偏差。其中道理是真义，这内面道理的这个真义呢，少人明是的，真少人会当了解。那一人会当了解，善物无善，圣人免遮劳苦，免遮劳苦。像孔老夫子咧，到78岁，到68岁还咧唱员讲，咧唱员讲，就倒卖你的国迄个。所以咱到尾我做道不能平天下，伊来感叹，鸿鸟的情不出高。我无当去拄着圣君，我当拄着真理，真理的执行者，使我的真理会当成到这世间来亲近感叹。所以呢，孔子真少主动甲弟子谈论，因为足惊讲这弟子呢，听到理了后，大家拢对伊情准，以免引起计讲无义之心。免除了兄弟姊妹来计讲无义的这个心，反而造成偏差。世间大家会成偏差去，拢是计讲无义，咱大家拢知，而且计讲而且无义，贪愈济愈好惹，感觉愈成熟愈快乐。其实你甲想，愈快乐，足好惹的人，敢有足快乐？其实若要修的人，讲一句话，讲多岁多老，多主多乐，多财多忧。咱来想出现的代志，愈济过，拢会想讲，咱人平时去走，愈烦恼，愈济囝愈做囝路走，这真正，到我这个时代，有小啥，后唔嫁，后唔娶，后嫁要生一个好，后嫁拢唔生，时代真正有小啥。到底真正是真理咧行，还是真理咧行？咱唔知。所以呢，大家这个时阵真正难说。从这美国的川普甲习近平两个人，有时阵咧会合，有时阵咧计估，有时阵咧争取。所以呢，这未来的世界愈来愈乱，韩国交一本嘛是安尼大国
对大国，小国对小国，所以咱一定来注意，这样修心上重要。人生无啥比修心上好，人生无啥比修心上好，咱来甲想，咱来甲想，要转去啊，你啥拢袂到，伊就是唔到咧。阮饲落来，阮后壁咧对空气，阮烧嘛，阮总会使迄皮肤啊有表点，一粒水表啊，真水真好，怎啊挂咧？讲要互挂起来，迄个大家办拢相似咧，讲，只爱绑起来，使得去哦，这绑起来，这个绑起来，我嘛使讲，倒会要紧，这也无退价，我无咧买啊，较怪啦。伊讲袂使，但是咱来甲想，咱要学的拢袂使学所以这种是事实代志。所以若就是咱若计讲无哩，咱人生的世间这条路就是偏差。既然偏差无咱这个用体，咱无法度人原本一定会到。只有命呢，讲咱的命，讲这个命，这个命若讲小，是咱个人的命；那么讲大呢，是上天的天命。讲大是上天的天命。命是指上天所命，生有人之一切，人的一切拢有命。人讲未生自生，就生自死，就甲你做命，就甲你定代。你让咱的福，甲咱的恶，若是咱的心灵，咱讲用道下，这是事实代志。社会啊，足侪人迷茫，你要就请神明，请这个师来甲咱解运，命运甲会解起，今仔咱拢会善良，今仔咱拢会学在学人。大家慢慢解到10个月呢，所以呢，咱研究经典，咱求灵来去，请人甲咱解运，多位不过请人甲咱解运，敢袂解起，今仔咱有钱人，就侪人伊拢会晓解，放互咱解，所以咱来想啊。天言天虽然不如体，天虽然互你看是看安尼。讲无安尼，其实咱无法度了解去真相，无真相。咱天嘛是讲话也无根据，但人呢，并无自然而生，人你来出世自然就会出世。人生来甲想，足拗了，人生来想足拗了。人生咱无甲想尔，你来甲想，人生足了的。安尼，政府迄。特性就太，伫母亲节不倒来15岁，甲你做甲逐项拢有，做甲逐项拢有。我一个朋友，伊即个生病了后，拢挂住地啊，我想，实在有影。就伫咱小病伫咱腹肚内。剩一大堆拢袂要紧，遐呢，其他呢，无法度人剩落，就用发地啊，来甲地，所以这内面呢，足结有个代志，所以这个做，听人家讲咱看咱人生嘞，穿衫互穿穿嘞，看咧足水、足缘投，足正经，其实呢，你若是手术时甲看，你看咧足爱。惊，抬落，咱破腹落，逐项拢足歹看，屎叫一大堆，逐项拢足歹看，所以人生也想命，也想命，所以咱人并自然而生，生落了后，变咩？精甲血，一只精甲一个肠，会结成了，做到逐项拢有，做到逐项拢有，嘛无做到讲。目睭做三蕊，嘛我手做三支嘛足少个啊，
吹出来啊，一切才会完整安尼开始吹出来，哦，所以出来了后，有弦有足够的、足旺的、足甜的，哦，有吉有香，有人出世出来了后，因的家庭、伊的本身通足舒适，要画出来了后，就毋是足侪代志，有强有通，强通，咱出来就讲你吸到爸，你吸到母，你恁内面，有你出来，恁内面就变成安怎样？你安尼敢有影？人生也是敢有影？有影就是这，应该是，有修有妖定，是啊。其中道理竟是微妙，其中即个道理呢，咱看无到上无够的道理更加微妙。所以父子呢，亦真少主动甲地主同盟，所以父子呢，足少主动甲即个地主来同盟即个命的代志啊。所以尤其即个天命，即个天命呢，命主曾经甲咱讲。命主曾经甲咱讲，伊讲呢，命主讲，顺福有天幕之中，富业既有班着之间，家极既有慈，既有富养之中，管理既有顺，顺属无既有害，比你下亦有慈，故天将降代就有事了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换其体肤，空发其身，行全其所为，所以道心真诚，情敌其所不能。人行过，然后能解。困有心，天无路，然后困有心，天无路，如何作？顶有色，法有仙，如何理？如何理？入则无法假佛事，出则出即无结果为患者，国其佛，然后彼生有忧患，死安乐。咱来看里面的我一站，要听一个题目是免简单，顺地要听交地命，上点要头命好的，交地曾经来讲主逆顺。天机的所在力中，本质发中，所爱运用，天道应中。顺啊，照这情形来命运服务。此外，要得这个天命，毋是遐尼简单。所以咱真呢，嘛是有符合这个天命的这个机会。所以咱一定要真做，经过足侪磨，经过足侪痛苦，上天甲咱训练。甲你磨，甲你切，即看你有达到迄个境界无？所以咱有时啊，怨叹上天对咱有慈悲，上天对咱安尼目的是要互咱成就。有一个凡夫要进入君主，有一个君主要进入一个更圣贤，所以咱一定来体会，要得顺地。伊对出来，顺地是咧做产业三平田啊，做事出来。副业呢做伫对出来，副业呢咧起厝，一般就之间做。家己呢伫对出来，家己咧掠鱼啊，掠鱼啊，甲咧做鱼啊出来。管理员在做啥？管理员在做迄个，你讲，家个内面出来。孙叔母在做啥？在讨爱，比你下咧创啊，比你下咧做市，市场咧做生意，所以天将降代就为是志呢，必先苦其心志。你的心，你的志，上天拢甲你磨，甲你练，无甲你磨，无甲你练，你毋知到底世间会艰苦。你要听人讲一句，人无听人讲一句话，真常理话。讲人无艰苦过，咱一世人才，一定可以。所以
上天对咱人，要讲这个代志，互咱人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不但你的心志上接受磨练，你的筋甲骨就甲伊磨入，互你无看你挡会牢，挡袂牢，有靠你无多过。空性研究列国，有靠咱无多过，你也不会去受列国。考到不能得到。磨皮皮肤，你的体皮肤，互你腰，互你无人食。空发其身，你要安怎样做袂出来？安怎做袂出来？上天拢会主动，甲你试看卖啊，甲你历练，天不乱其所为，上天会甲你主动。你想要打，伊甲你会使；你想要使，甲伊会发。所以这当中，我就能动心入息，但我就能穿着伊所练。你美人内面美人内面的迄个能源走会出来，所以咱一定要了解，真严格、真努力解，人在这世间都过错，咱一定爱有改过的机会。所以咱过错免惊过错，忍着，忍着恁解成无大的性来教，来讲，表示咱人真世间一定有过错的代志。所以困如心，行如上天甲你围困你的心，使互你，你时常咧受思虑的代志，伊拢会甲你考，甲你练，如何做，慢慢来，慢慢来咱去体会。所以还是希望咱来了解，毋是遐简单的，正领明是上天，上天为了保护应该爱做的，但我当放这条命，互咱兄弟姊妹呢，互咱的念凡书呢，若无人咧照过去，上天所规定落来，圣人所规定落来，咱毋是遐简单的，所以了解，咱今日得着命的人，咱领命，领任组长、大主，咱本身负责一个办道的一个干部，这样的姊妹，咱一定慢慢来体会。咱今仔有法当得到这工课，这是上天慈悲，大开慈悲，互咱，要互咱成就的这工课，咱一定要真积极做，爱认真，袂使无认真去做。你也看，孔明先生有教学也教，伊也搁将性命没有留备，所以伊嘛无感觉伊享受，伊讲心念各种尽处，事而无益。我一条命给我咧，我甘愿做到死无完结。咱即嘛是安尼，咱所立的愿嘛是拢讲做到死，事而无益一款情形。安尼咱人得到咱的境界，所以咱来了解，咱来去体会，其中这个道理更加微妙。所以孔圣人呢，足少甲伊的弟子讲到这个命的代志。只有人呢，讲这件事，是孔子学说的中心。孔文最高的道德境界、道德标准，论语中谈人言论相当多。论语中谈这个人的这个言论足济，而本章却说罕言人，可是本章却讲孔子罕言这个人到底是啥个？像那英文人经永久的观察，发现孔子在这三方面真少主动谈及。这个地文人弟子呢，伫这论语当中，甲时常交孔圣人咧做诶当中，发现了孔子呢对这三方面呢，拢真少讲起，伊毋捌咧讲起这物件。论语内面记载，
即个论尽的国章，拢是地主所问而文人之答，拢是地主呢来问文人，地主呢问孔子，讲要安怎行一个工夫，所以地主呢问夫子只是求一个方法。论语所咧讲的，拢是讲一个方法，因为这个人的本体，毋是啥哩咱简单了解，毋是咱来简单了解。这个人呢，就是咱自身的本体。所以孔圣人曾经讲，原主曾经问孔子的钱，孔子曾经讲，叫伊呢爱行事物。为了有言，为了有事，为了有言，为了有听，为了有道，所以咱当了解这事物，还佫会当照这事物去做。孔子甲夫子甲老师讲，为师不变，请是不语。我干会虽是足含办，但是我会照老师你讲这原则，认真去行，认真去做。事人，事体若归人，自然就合理，自然配合到你本来的原则，本来的这个目，所以这呢，拢是地主用孔子请示这个人究竟的方法，不金言，奉其而详细，意在。因这地主呢，大家都拢足欢喜。甚至呢，拢记人生活来记甲足详细，甲记入文章内面啊。以是福音之成，来表示讲我一定福音，这个福音就是讲真正心伫心内面真正去做出来的一个信心。所言甚多，该为自然。虽是讲话讲啊侪人，但是这拢是答种地主。天门求一个工夫，并毋是孔子直接讲一个本体，请人之全体大量境界澄清。请搁倒来讲，人的这个全体的大量本界澄清。伊是宇宙生生不息之智理，儒家讲最悬就是讲到人的境地。我时常讲过。主讲问孔子，你不是有名，而能济众可与之要讲这要问这是主讲到家，大家无到家，因为伊是有钱的人，伊搁放下下，所以咱朴实有名，搁当济众。孔子讲，尧舜既有兵主，尧帝舜帝都得烦恼这事做袂到。有仁者既有你是伊有代志，人间处理伊需要意义，毋是遐尼简单，所以看去体会，慢慢去了解，所以伊是人类推己及人，爱人及物的至善之心，这是人的真正的境界，就是推己及人，爱人及物。到至善的心，故孔子平生将不甘以圣甲人自己。孔子这个主讲用孔子夫子识伊孔子甲等于讲，生活就我学不厌之教管之意。主讲讲学不厌即人，学不厌即义，教不仁教不管即仁。夫子仁，请弟夫子必贤。不是不可以，所以咱来了解，人甲地是安尼简单，无相当有地位，这个地嘛做袂出来。相当有爱人，爱迄个心，这个字嘛做袂出来。所以圣人孔子呢，伊圣甲人，伊毋敢来自己，因为人是至高无上的德性，人是至高无上的德性。你问看安尼写得简单啊！伊即个就是至高无上的一个德性，
相信是咱理达到，普通人是简单达来哦，现在空的眼主，空主那个学了，现在会啊，以心三月为人，具有这一个自然之意义啊，安尼个学了眼眼哦，安尼了解哦，学业不轻易负人，以为人者，所以空性人呢，嘛无简单，无真轻易轻便来哦，讲现起码有啥人达到人者，哦，这个来了解。所以孔子主汉言啊，主孔子作手讲这义命但是这三项深不可测，可以看也可以想，但是要真正了解，毋是遐简单。所以学校根据咱在座诸位教的，慢慢来看，慢慢去体会。看注意，上对学校去，我上对反复教我就能了解。你若无反复学，就对我就能了解。毋是讲干那解释就好啊。爱会晓讲，会晓了解，佫会晓做。所以佛家来讲一句话。两经不如刚经，刚经不如两经。所以孔子讲，好之者，低之者不如好之者，好之者不如偏之者。咱爱体会这。圣人讲这话就是足深深的意义，所以咱来有时间，爱慢慢去甲体会，圣人才讲这。达行当然屈，待在空主，或克以无所生名，自文字，为文地主曰：我何知？接二接社好。孔子呢，一大拢老啦，一老啦，所以在当时人来学好学，字无所生名，伊大项拢会不如倒一项特别熬，所以孔子曾经教主讲，君主不器，君主袂使先摕器具，爱大项拢会，像咱进入道中去办道。咱真咧修烦恼，咱的人生要谈落去，爱讲三宝，爱做上下礼节，爱讲道理，爱讲经典，爱使来家庭访问，平常啊使甲咱多亲谈的，所以孔圣人呢，就上咱即款人。所以，讲人伊咧讲咧，看字是浅浅啊，包含足深，所以咱慢慢来体会出来。即种的地位咧讲是讲，逐人当今即个，逐人当的，这是一个点，有人会来学了。孔子真正是伟大啊！伊的学问广博，无所不通，相通伦理，相通经。下通书名，下通普通一般的言论，所以讲，伟大无所，好无所生名。因而不能以我聪明的专长来甲学了。迄个时阵的人，毋知要学了孔子，啊要安怎甲学了？像人讲尧帝小先人，毋知要安怎甲学了？亲像太平小先，人无得而称也，伊的咬甲，伊的容量甲足大，咬甲足大，逐项你对这甲学了东西。所以人家会一种风评后，甲学了了后，孔子听着了，人家甲学了了后，伊就对伊弟子讲啊，我做这种方面的专家对呢。我定爱做这种的
是要来赛车，还是要来写字？我看是我的尊重是赛车方面啦，驾车马所以这种的宗旨，当时的人赞不住而控制以专精，以书自谦，以是地主为下应服侍，以修养，广阔的思想，而且家己来较谦卑，伊实际人咧家己学了，你颠倒是人咧学了讲较大咧，会使咱是好啦，应该了解是。逐项当人见公主无所不通，无所不能。不哩一仙二仙明，逐项当人遐这方面的人，就讲这个砖头的人，拢来学了。通性人呢，无所不通，我对一个语了，无所不能所以也毋过不哩一仙二仙明，有讲对一项特别好不哩一举而见中，无一项技术，是伊的专长。所以赞有空主啊，大在空主。所以迄个人若来学了大在，这个大在，学了有限大就对了。正如上篇空主的赞谣话，大在遥之于君了，叫这逐项当人叫空主的赞叹这个条地。大在遥之于君了，以武器相当。他认为孔子之伟大，在于博学而无所成也。博学而无所成也，例如孔子称赞尧之伟大观，堂堂名无两名言。叫孔子咧称赞尧地咧讲的，伊个伟大是啥？所以咱来了解，咱毋是干学道要来听道理啊！咱家己爱去来研究，有哪有逐项会，互咱的道中甲咱学了，互咱的庄中的人甲咱称赞，互咱的社会甲咱讲了不起，安尼咱的人生才有真正流落咧咱真实，即个价值走出来，所以。这个人才甲讲无所成名，毋知要安怎甲伊学了。这四字是赞孔子伟大的话啊，要甲伊学了以后啊，毋知要怎个甲伊学落去。因为是相承大在两字之言而来，因为这句话是相承前篇孔子在学了了地，这个大在两字。并说明孔子伟大的事实。我一句话讲，是赞无比词。这句话呢，是咧学了孔子伟大的事实。一句话来讲呢是，该学了逐项学了着，或者学了无着，并无管小之意。毋是咧该管小讲伊无成名，毋是咧该学了会教。所以孔子听了后，才表示自谦之意。人咧家学了，可是孔子呢，伊家己搁较奇怪，家己谦下，自谦咱一定会安尼。人不甲咱学了，咱来讲咩啦？我咩啊？咱你嘛是学了，我听你做件事，咱爱家己爱有自谦的意思。孔子在六家当中指出下。孔子呢，伫六家当中，出一个社稷，插拖车，而且是以强自己选择，选这两项来互伊家己选择。因为你感觉是君主所为之大道，你感觉是君主所应该咧做的这个大道。故谦而不敢当，讲圣人呢，而且谦嘛，毋敢讲你感觉。要人无呢？伊会产生思辨理解，这应该有足够，
可是哦，所以书你刚刚的是君主，所有是大多天不共道。书甲术是妇女之责任，书甲术这是妇女做官的责任。君主不以为己行，君主呢嘛无讲这是伊责任。因而处事家己正下，因此安尼，伊所以处事时甲拖车正下。写是古代宴宾举贤、后母的代事而拖车呢只是大夫的代志所以孔子呢，选取其中二者，选择其中上佳的物件，以示自谦。伊家己呢表示，应该是安尼，应该是安尼。事实上，孔子主张君主不欺。孔子曾经讲，君主不欺，君主袂使有生一个器躯，因为生一个器躯所用途有限，咱即嘛是安尼想，用途有限。东邻所迁，福克无所成也，这是君主不欺的意思。讲话合乎，但是无对一个出名出来，就是君主不欺，无生一个器躯，逐项拢会用尽，咱了解。不过从孔子及义义的这话来看呢，自谦之外，是兼有启示文人。启示文地主为合之道，伊虽是讲，伊讲即句话是家己有自谦，但是这以外还有包可以点在里，所以是兼有启示的地主为合之道，应当服侍而守约之意，应该来服侍，而且守较简约的一个意思。所以民主曾经讲过，守约而侍奉者善道呀。守约都会当侍奉，那是真正善道。主张服而应约的见解，才有孔子相像。所以民主呢讲，守服守约而侍奉的这个主张是甲孔子是讲的相像意思。所以孔子先至善，民主才先下善。所以咱就来去学习，明天咱就来去讲，会当了解。过来第三节，第先行自问，磨面，烈金也纯，添我将就，拜下烈金拜互相，太呀，虽为将，我将下。平常因表现起码咧做伙，这平常咧做嘅工作，嘛免就是真正讲双输咧比，咧穿咧迄换衫，甲顶帽这是礼，是先礼应该爱做。今也顺现在已经改过啊，已经改过。较早是一定爱用换来做。即摆是开始安尼起来较强，伊嘛是将，日子嘛就安尼感觉安尼有理，伊就将安尼做，即摆拜下礼应该调中会，中官，去中应中官中会应方向，过去是下底就拜。当下拜，这是礼。即摆呢已经改啊，要去到东上咱咧拜，无相啥，所以太安尼像迄个包含迄个较骄傲、较狂傲的心理，虽为将虽然交别人无相像，
可是我本来要将他也要拜他这个像，比如这孔子讲，用满布制成的这礼物，这是古道的这个规定，现在改用了丝啊制作，这样比过去一成，我赞成。我赞成大家做我新建国君，首先是在东下行拜礼。这是古代，这是古礼的规定。现在都直接在东上，在东上行拜礼，这是骄慢的这个表现。虽然甲大家做法无相像，我也是主张在，主张要先在东下行拜礼，所以咱慢慢来去甲体会。上讲伫风上，下讲伫咱的家庭，讲伫咱的家庭对咱的时代啦。若要讲起来，照古礼咱对咱的时代啦，本来爱行拜礼，但是真无相像。真见着时代人，有诶学问都有咧问啊，有影无这现象，无相像。见着老师有学问都有咧问，国校诶囡仔。见着老师嘛无咧问，高中国校无，高中大学都见也无，所以呢，一点就是你慢慢啊忘去啊，你慢慢啊丧失去啊。所以咱较早咱中原讲啊做礼仪之邦，尽以行之规正，礼仪之邦而足完啊。所以咱在学嘛是一款经验，慢慢去甲体会，起码。是大人甲咱见面，咱一定讲爸爸妈妈较早，你较早来食饭创啊会，咱一定爱有一个礼貌，对咱的时大人出外转来更加爱甲讲，要出外出去更加爱甲讲，这个咱是应该安尼做。慢慢啊，咱爸爸妈妈对咱迄个亲情愈来愈重。无呢，愈来愈疏远去啊！含囡仔咧创啊会，就唔知影社会遮尔咱乱，其实就是理无去啊。是大人无关心囝儿孙，囝儿孙嘛无关心是大人。你毋讲恁后生今日去创啊会，唔知我嘛唔知去创啊会，根本都唔知。安尼囡仔出去学袂做问题啊！像人咧讲你囡仔伫倒咧发生啥物代志？伊讲我咧囡仔伫门床咧困咧。伊讲无啦，毋是啦，伫倒一家安怎样？伊讲无去看卖，去看无对，无去啊。所以咱慢慢去体会，因为礼就真正无去。所以即种诶宗旨，孔子对社会礼俗主张宽裕轻量，以定处世。孔子呢对这个社会礼俗，伊主张宽，应该安怎做？重轻甲重，爱定处世，凡无害凡无利益，可以从俗。若无害到这个义理，从俗来去，否则无可救。咱若无呢，袂使做，该安怎做就安怎做。该咱的中该咱的业会就咱的业会，从阮这事情来完成阮内面，阮这个高病比阮还搁较少岁，因为因是大人，阮的成功伊就算讲上细汉，阮拢叫伊高步，讲你毋通甲我叫啦，我打几岁人叫我高步叫老。就安尼讲，阮老爸、阮老母就讲，迄个古婆咧，你甲叫名，伊要做善啊，要做善。我细汉时了，咱嘛叫善啊。阮老爸就安尼念，你袂使甲叫安尼啦，你甲叫安尼，你古婆咧，你叫古婆，袂使叫善啊。即嘛知影过啊，嘛拢爱甲叫古婆。伊才甲讲，你毋安尼甲我叫啦，甲我叫老伊，咱就老古啦。我袂几岁，你甲叫古婆。咱人就安尼讲，人讲论
背无轮回啊，哦，所以我叫你模糊是正常，我若叫你善啊，敢无复杂啊，甲讲文理无爽，所以叫两字啦，惯势就好啊，所以中辈就是中辈，下辈就是下辈，轮辈无轮辈，咱就要境界，咱的前言就是咱的前言，袂使真断句嘛，这一定道理，这是信资讯的来信，礼教可为纪律，这个礼的教育会当维持咱社会的纪律，社会若无礼，中不成中，幼不成幼，就无这个教育伫咧。咱无这个纪律伫咧，造成世界就很大问题。所以这个礼最重要。咱来道中，所以来求道了后，咱的前人叫来先来道礼，对这个礼最基本的行为。可正人论，可以传承咱的经论，可以。无咧，咱的经论拢无去啊，莫讲假的啦，讲遐尼啦，兄弟啊，足济，小弟也会叫阿兄叫阿姐啊，无啦，小弟会叫阿兄，有诶，有哪有乱笑啊？所以，我一定阿兄就是阿兄，阿姐就是阿姐，说啊就是说啊，一定，这袂使分。袂使无分就对啦。像阮遐有迄个老爸叫名，我讲迄个老爸呢，伊这名叫木星啊，老爸名叫灵盘，就叫盘，我要来读册安尼盘，但叫你老爸叫盘，我讲做细汉叫惯势，拢叫盘，兄弟拢叫盘，老爸名叫灵盘，敢若叫一个盘，我讲袂使啦，安尼袂使啦。老爸就老爸，爸爸就是爸爸。你若爱叫，无叫日本人，日本拢叫倒山，阮拢叫倒山，无你嘛叫爸爸，爱叫儿，人佫叫较无岁，较无成的叫阿叔，嘛人叫阿叔，叫老爸叫阿叔老爸。你叫盘叫名，我感觉袂通，你袂使后日袂使叫，起码我家己做伙你袂使叫，安尼。所以就是慢慢来了解，真都真正，这个纪律真正无了。所以呢，那可以这个纪律礼教，可为纪律，可正人伦，礼兴国治，礼实国乱，这一定道理啊。你若作因呢，你的国家就当平治，社会就当平定，家庭就当安好，这一定道理啊。咱家庭内面拢照这个礼来。伫咱老爸面头前，坐咧就是爱调势，毋通伫咱老爸面头前坐啊翘骹，这我感觉看咧做袂来，嘛事实做得人安尼，坐老爸面头前就翘骹，坐就听水袂倒，有效无咱甲上问了，有效无效，所以这一定爱改，一定爱改。礼兴国治，你若实国家就不会乱。故可行而不可为，袂使行，袂使违背。今人处世现在啦，已经世间嫌礼之烦，人讲礼就烦啦。他就安尼打讲礼，袂使无讲礼，无大家拢都食饭，你也莫食，一定完成。所有失礼败德之意啊，因为嫌这个礼法到失礼败德的这个举动走出来，维持目的意，教你违抗去啊！恁老爸老母拢违抗的啊！要叫老爸无当叫啦，要叫老母无当叫，要叫阿兄无当叫啦。所以到迄个时阵，阮都已经成完啦，维持目的。是礼虽繁，能存不能废啊！就是讲礼足繁能完，但是会使存，袂使废。礼乃因人之情而为之责任者，礼就是为人，礼就是因人的情分。你的情分伫什么阶层，
你应该要安怎做，是咱讲非古今是一成不变，非古今是一成不变，毋是古今就是讲我咧叫阮咧古古小小，毋是古今你着应该安怎叫是安怎叫袂使古今可得先义者将之，可以得先义呢爱下来做袂使无得先无下来做，以类即可按以类来做，照看什么身份、什么辈分，就安怎做伫道中伫道外拢会安尼呢，人讲你真正有咧修，真正有咧学，也无人会甲咱笑伊也是咧学道咱无咧讲这人会讲，咱毋当时爱细人讲咱听的人会讲所以咱一定爱学，一定爱做无古今之分了，即无古，即个礼物较早甲现在即分别无，安尼就是安尼无。夫子以言以教，夫子以行，以咧这两项来教来看，以咧足正以时，所以家己才充足，证明讲就是来安尼袂使无安尼做袂使无安尼，若无安尼呢，袂使咱咧学道，咱咧得道安尼咱后日下较有咱来做咩？过来，文主是用以作备章，第四著作书，著作书无义无弊无过无我。叫释迦咧讲，有我相，有人相，有众生相，有寿者相，来少数相，讲非三心少数相。释迦世尊咧讲的物件，叫咱自家咧讲的真正。人讲过去心、现心、现在心，拢爱少，数相爱有。孔子就绝顺种八经，不离空喙切，这代志毋捌无袂使学袂了，学袂讲易道嘛袂使是学袂讲未来安怎就安怎，易道未来不专断独裁，咱袂使专断独裁。不顾及意见，咱人有意见，但是咱袂使顾及。苦言不通，咱袂使讲一定要安怎就安怎样。不以自为，自我为中心，袂使讲我上头。伫公园咧坐，但是拢讲我讲互恁听我讲这上对啦，后壁再讲上对，是家己伫控制自在。所以恭敬将己叫别人来听咱的，所以为是就甲伊讲，就安尼对。所以姊妹应该了解，将之孔子为学，处事修道，入太前，道灵修中立地。孔夫子呢，为这个学问处事，在社会做代志。修道伫这道中，咧行道甲太前，拢会当修中合理。天人间介重要就爱修中所以中庸甲咱讲中庸，其中名义就甲咱讲，不偏即为中，不逆即为庸。中者是天下之正道，庸者是天下之定理。处偏乃孔论传授成法。自此孔其九而差，不求顺，以受用足。所以咱读中庸，你啊显这内面的意思足把咱了的，偏其中。但是姊妹，咱今仔修道、求道，咱来点传书，要点以前，咱讲目睭，就看中间咧讲话，
哦，安尼咱的心，咱的自身自性，搭起用体来点对。哦，目的就是要互咱真正走对中门喙，咱做一个地方，学校就讲咱普通的家庭，以前然后进步来啦。若要开空的，哦，伫房间咧困，伫遐咧要过新年，讲我做伊那时啊，拢有即个经验，他们来甲拼听，哦，来甲拼听，拼来听毋是死，伫房间毋是死，是安怎来甲拼来听？因为听才是正嘛，听才是正。伊的灵魂带，伊的自性带走对正门嘴。伊的自性带走对正门嘴啊！咱一般真正甲缀，我记着倒了，咱去甲缀回来。拼听是要创啥物原因？要伊的自性，伊的灵魂走对正门，走对正门嘴，毋好走对空仔门嘴。有空伊就乌变啊！迄个时阵拢买买卖啊，有空就乌变啊，一定要走对正门开啊拼，人家哦拎出来就听，迄阵用爱啊用灵的啊，拎出来就听哦，才过身伫听过身。咱求道目的毋是咱安尼哦，咱的玄关就是中体啊，哦，甲咱讲哦，目睭就看有光灯，你目睭看有光灯，迄个时阵规个心情拢接过来，主是有光灯。点文书大家讲，一主中央，位移万八都超然。一指中央，一指中央位，万八得你超了。而且若咱是大人的身体，甲拼出来是听恁，要互真正走入听心喙。咱自性来集中伫中体，点文书办点，伊搭后日规空才负起去。所以控制毋那甲原主讲嘛，一切刻意互你天下归顺你。你无事，非你无事，拢无非你私言停动，拢正。一天无走去四门去，要走去倒去，咱来甲想，咱真经典代志咯。伊包含足深的意义，你听甲想，四门无出去，要走去倒出去，非你无事，走去开心去啊，非你活动，非你活动走对好，迄个开心去，走对开心去啊，非你不贤，走去失身去啊，四声走出了，袂当走对中间。点文书甲咱点开门，开即个玄关门，目的就是要互咱自性走对玄关出去啊，只爱走对正门出去。所以逐个拢讲要死啊紧诶，我人要过身人要来甲拼听，无伫病院讲请转来，迄医生拢毋讲你请转来，你要转去厝过身去，还要倒遮过身去，专嘛讲要转来厝过身，用送手，甲你送转到厝甲你背起来，用物事甲你背起来，互你转去，互你转过去。这有哪有意义啊？所以咱有当时一定要了解，慢慢去甲体会。所以求道宝贵，毋是你讲我讲的一宝贵，迄个宝贵度咱真正讲袂清楚啦。所以希望讲咱在座诸位见面，心情会较好来体会，心情好了体会。人生来到遮，到这个年龄啊，你甲想，钱也趁去啊啦，啥物事了都拢做去啊。还袂阁创啊话啊，你也想要创啊？即摆食好机会，咱修行，从过去迄毋对的看会当改过的面，后日有咱会当为你正等于。所以一指中央为万八超了。所以孔庆经主师祖毋咱讲，不偏为中，不倚为中。这个不偏为中体，永远毋改变，做不倚就是无改变嘛。为之中，中是天下之正道，阳是天下之定理。普遍就是空门的传授心法，毋通讲上无传心法，上无心法是对个。你只要有真理来做，就是心法。你慢慢去学，慢慢去学，体会就是心法。我现在讲的，时常讲有心法，我是无甲你定的。时常讲伊即个内容，所以咱得道，就是得到真正的心法，毋是讲啥个去千里风名书带人去求心法。咱大家有感觉得到心法，所以慢慢体会，慢慢来修，慢慢来学。实际上。
迄啥，这个自主来博士级别是在讲，只有用力之久是一旦发现贯通的，这种不是表里清楚无不得，如我心之专体大用无不明，处不得，处以知之啦。哦，只有用力之久啊，你用一个句合二四十字，哦，互你用一个句，哦，你就发现贯通。这种不是表里清楚，无一项无够。有不得，即五心之全体大用，我的心是要来创啥货？有不明伊啊，无一个无了解，安尼才是结文，安尼才是理解。哦，你甲看迄经典内面，你写人是我讲的，你甲看，甲体会。我当时来这本书，我也足爱看，足爱看，就是愈看愈深刻，愈看愈深刻，太高了，圣人来讲解要啥子？啊，咱来讲安尼啦。咱拢毋捌看，咱安怎看都讲过，啊慢慢去甲体会。吼，像我昨阮昨着阮金啊、丽萍啊，招我去大桥，昨昏转来就讲我今仔日看，就讲我应该原来都会讲啦，昨暝讲到2点钟，不爱讲啦，不爱看我会看，我希望不然大家听。好。谢谢主持人请到公，公道公。哦，感恩啊，谢谢。好，这是真係重要啦。請人來講，請人來等西風啦。咱請人講等西風。哦，感恩啊，謝謝，感恩。